Go Lucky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鱼哲的小东，我是东鱼哲的阿哲，现在又是访问到林建辉，阿哲你好，对，台湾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建辉。哎，那那时候是一个人来吗？来台湾？我来台湾那时候是，那时候来台湾是因为要踢馆嘛，对，那时候踢馆，台湾之前就在北京，北京待了六个月，七个月，七个月，那时候是第一次。离开马来西亚，离开家人，离开朋友，哇，到国外，这么长的一段时间。那个时候是怎么样？一个人吗？那时候，跟公司的人会，公司的人会陪我去一阵子，然后后来我就自己跟在那边。就一开始陪你去，然后把你安顿在那里。对对对。所以我记得我那时候在北京，其实，遇到最大的问题就是我听不懂。就是北京人，因为北京人有一些他讲得很快，对，有时候他们讲得很快，对，然后我讲得快了，卷舌都一堆哦，不好意思，你可以再说一遍吗？然后有时候他们也讲，对，你别感觉就好像很凶，就不敢问，就想说哦，就抓听得懂的那个音。但后来因为在那里有拍节目，有比赛，所以跟北京的朋友还是熟悉的，对，然后就知道他们的口腔，就大概懂的，开始慢慢学中文，然后他们也有说，哎，既然是这样的话，我们教你中文，教我们英文，什么也很好啊，对啊，英文是互相的，对对对，英文是一个 international language， 对对，所以是很重要。一个人到北京呢，其实我觉得非常孤单啊。那你在那里有交到朋友，其实还是蛮开心的。对，至少有认识一群好朋友，就没有那么孤单。那我想问你，有试过躲在角落哭吗？就因为一些太想家了。对啊，还是啊。角落没有，就在房间。对，在房间。其实，尤其是在晚上，因为晚上就是有时候睡不着。对，还是因为想家。那时候是非常，因为我私底下是一个很黏家的小孩，是黏家的小孩。因为我妈妈她很严，她很严，所以很多时候她就说啊，我不可以出去玩。我记得我18岁。跟朋友出去玩，我还要12点前回到家。哦，所以你是一个乖乖小孩啦，算是好时男就在这儿。对，然后后来就对在北京想家。后来因为那时候会有一些有 Skype 可以打啊，对，就可以 Webcam 啊，可以聊天视讯，所以那个还好。然后最后感觉到有点温馨，可以看到妈妈的样子。对对对，就是。感觉很开心的，就看到那个荧幕会有妈妈、爸爸、弟弟和妹妹。所以你在那里待了大概六七个月，七个月，然后再回来台湾呢？其实那时候是跟比赛完了，然后因为主持人是黑人哥，然后黑人哥就说：“哎，你唱歌很好听。”然后说台北有一个节目，星光大道想要找踢馆者。然后那时候其实我没有想说。踢馆者是什么？我想说，去台湾，去台北啊！你会不会想说是踢馆？奇怪的，就是完全是想说，完全就是踢馆者跟台北这两个字，我只记得台北。哇，好，我想去，也是很想去台北。对，因为之前听说台北很好玩。对啊，超好玩的，就完全没有想到说第一次去就是背着这个 responsibility 要去踢馆，然后想说，后来才发现踢馆者是。你去 PK， 就是你觉得说，我唱歌比他们好听。你没问题啊，没有问题啊。那时候是压力很大哎，因为马来模，对，毕竟都很久没有去比赛。然后我去北京的时候，完全是放下自己有发过片的那个 status， 然后就是说从零开始学。对，然后来去星光大道的时候，唯一的功课可以做的就是。去看之前星光大道星光一般的表演是对他的路是怎么样，然后怎么唱歌之类的。然后来就对，就是那时候是压力很大，要寻找又找回之前很多年前的比赛的那个经验那个感觉，站在舞台上。相隔着于2001年 ASTRO 新秀大赛，然后到前年，算是前年还是去年？前年，对，前年了，前年。对，然后去 PK 的心情，其实我
知道一定会很紧张，因为重新站上那个舞台。对对啊，而且我之前呢有看过，就是在校园，你在跑校园签唱会的时候，我有去支持过。我想起我在中学的时候有支持过建辉，然后在下面喊，然后我好像是买左边的还是右边我忘记，然后快乐王子的单曲，对，非常的棒。那既然可以请到你来这里呢，可以访问到你小秀舞段啊，你的歌曲。对，这段还 OK 吗？对，你想唱什么歌都可以。对，好，快乐王子还是哇？对，原来我最爱的人是你，不是他。哇，我超喜欢。其实我没听过，我今天会在现场唱歌给我们听的，我一定要听，真的。那我唱两句好吗？我唱一首，因为我很喜欢老歌。哦 ，OK， 没问题。然后我发现这首歌，我常常在洗澡或者是自己走路，我都会很想唱。好，好。然后他的两句妙语是这样子。When I fall in love, it would be forever. When I fall in love with you.我超喜欢这首歌的，我有听过，我超喜欢的，舒服，真的超舒服的。其实我就想说，如果有机会可以翻唱的话，现在我在戴着耳机听的，我仿佛好像在听着那个 CD version， 我觉得很好听，好好听。所以我觉得你唱英文歌是你最厉害的那个武器吗？应该算是就是因为从小都讲英文，然后唱英文歌比较舒服吧，很舒服。对啊，我们听起来说也是很舒服，对，很好听，真的，真的。但觉得说中文还是我们还是中国人，因为我觉得中文还是要学。那你要唱一段中文的歌吧？中文的歌，我想一下，中文的。中文歌，因为中文不好，所以一时凑不出来。对对对对，其实中文歌很多，我很喜欢听的中文歌曲，所以我唱一首李圣杰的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不，李圣杰的，李圣杰阿哲的最爱，是吧？我觉得李圣杰的歌都可以把我们男生的那个心声唱。对对对对，超棒的。我唱那个。痴心绝对，手放开，然后还有什么？那么爱他，然后还有就是最近啊，我唱最近好了。好，最近的副歌。好，你想要的我却不能够给你，我全部我能给的，却又不是你想要拥有的。我们不适合，也不想认输。好几次我们抱着彼此，都是想要哭。很棒，然后很稳。我觉得建辉呢，他唱抒情歌、唱华语歌、英文歌都非常的棒。是那有没有想过要大、啊、想过要挑战一下宅歌宅舞那样子？其实宅歌宅舞唱练跳。之前算是有尝试过，就是在右边发右边的EP的时候，就全都是比较轻快的歌。右边是 I'm Back， 还有那个被你风暴，对对，梦想。第一个就是你们的时间，对，简单。其实，对那时候，因为自己在创作的时候，会想说不要给自己一个 limit， 什么东西都要写这样。对，我想说对。我会想要尝试一下，就可能是还要再寻找一个比较适合建辉的感觉。对对对，勇于尝试是一件好事情啊！当然，希望呢，就是建辉呢往后的专辑呢，不只是有抒情的歌，然后还有就是有那种快歌、舞曲也好，可以找我们，我们可以做歌词。要，然后我超期待建辉歌曲，对的，真的超期待。然后很感谢建辉来我们这个 Happy Go Lucky 的这个节目啦。对，谢谢建辉。下不回，好几天不见面也无所谓。你问我为什么把你的心退回，又把照片撕碎毫不后悔。你问我为了什么开始喝酒，而
而且每次都喝醉。不要说我错的不对，不要说你永远不会，因为我在无意间听见有人叫你宝贝。不要说这是个误会，请不要在我面前流泪，因为我明明听见有人叫你宝贝，让他叫你宝贝。不再给你安慰，在寒风中漫步有家不回，几天不见面也无所谓。你问我为什么把你的心退回，都把照片撕碎好不回。你问我为什么开始喝酒，而且每次都喝醉。不要说我错的不对，不要说你永远不会，因为我在无意间听见有人叫你宝贝。不要说这是个误会，请不要在我面前流泪，因为我明明听见有人叫你宝贝，让他叫你宝贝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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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要说这是个误会，请不要在我面前流泪，因为我明明听见有人叫你宝贝，让他叫